我这也是非得发大财不可。俺家祖传了一块银元，竟然值100万。哦，给你优惠的。你看10万能不能要？我看你这只是一块冤大头啊，一会儿100万，一会儿又10万嘞，这价格曲线浮动有点大呀。我先看看东西吧。别提了啊！我这块冤大头啊，刚开始值100万，结果卖了几年没卖掉。我现在综合比较了一下，卖10万都行了啊。光听你这价格浮动确实挺大嘞，冤大头也只有一个签字版才上7位数。我看你这个虽说是3年了，但是这个3年冤大头啊，确实和常见的不一样，原相、字口，包括背面的夹盒、内齿都是挺有特点。我看的话，也就是一块丝竹。说实话，这银元上不了10万，更上不了100万，你这综合价咋来了呀？我不要100万了。我这综合价是咋算的？有人说值100万。价格可能有点虚高，少了也不想卖，就去掉一个零。100万你觉得有点虚高？去掉一个零就不虚高吗？卖银元价格可不是你这么定价来，因为银元这些年来啊，分版分的比较细致，能值多少钱，完全是看实物状态来。你这动不动都110万，这价格说出来啊，这有点吓人啊。这100万可不是我随便估的呀。我花800块钱找网上专家鉴定了呀，去北京不下20次了。卖了几年愣是没卖掉，所以才降价了。你再跑100趟，再卖100年，肯定也卖不掉。我告诉你啊，你花的这些钱都是无用功。网上专家给你估出来的价格，那都是虚无缥缈的。他们挣的呀，就是你这啥都不懂的钱。卖几年没卖掉，就足以说明你这个银元它不值这个价。你也别说的那么肯定。我这块银元与众不同，就是不争的事实。我对比了几百块冤大头，和别人都不一样。肯定和常见的冤大头不一样。刚才我就告诉你，这是丝竹了。丝竹它就是个人私自铸造的银元，材质确实是银的。但是丝竹冤大头，它终归也不是值钱的理由，它们也有一定的市场价。我知道收藏都是物以稀为贵，对，越是稀少越赚钱，越少越有人要。我这个属于百万千万里挑一啊。百万千万里挑一确实不为过，因为冤大头整体发行量比较大，大概有几亿枚，而像你这种丝竹版冤大头量不大，因为它这个模具是个人比着冤大头手工刻出来的。基本上冤大头的含银量是9银1铜，含银量比较低，所以材质显得就比较硬，而丝竹含银量更低一些。你看它这个成色大概在7、8成银子左右，过去是银本位，含银量低，个人赚的也就越多，但是它这个铸造模具消耗的也就比较快，所以当时铸造量不大，现存质量也少。想找个一模一样的还真不好遇，因为银元啊，它是流通货币，品相、状态各方面都不一样。你这个好就好在流动痕迹不是太多，不太影响价格。你依我看的话，大概市场价在4、5千左右的样子。啥呀？我要10万，你这价看来也太猛了吧？我这几年去北京的花销都过完了，这弄了还不够本了。这个够不够本和这个银元没有一丁点关系。我这不叫砍价，给你报的只是现在的市场参考价吧。你之所以花销那么大，完全是因为一味的相信网上专家的话，岂不知啊，别人就是挣了你这无知的钱。啥都不说了，你给我个面子，10万也不给你要啊，给我5万就行了，绝对有钱赚。哎呀，这不是给面子不给面子的事儿。如果真有钱赚的话，有个差不多，咱俩就谈妥了。你这一上万啊，就显得有点扯了。我看你这发财梦啊，做了也不是1天2天了。建议你带着银元多去实体店问问价就行了，具体能值多少钱啊，你就心知肚明了。算了啊，越问越生气，少5万我不卖了啊。那你谢谢你了吧？不用客气，不用客气。听说现在的银元1000多一块吗？对呀，真是太好了。我现在发现一个挣钱的项目，这是我花200块钱收回来的。200收回来一块冤大头，我看还是稀少年份8年嘞。你这一次捡大漏了，来我也瞅瞅。千万别是假的就行了。万一是假的，我这可就大麻烦了。我听别人说，像这种带盒子的，有很多是假的。你的担心是正确的，并不是所有这种装盒子的都是真币。像你这第一次接触盒子币，一定要擦亮眼睛先学习一下。首先通过这个盒子看里边的银元，一眼大开门。像这种老财味道的，你不入盒子也能辨别出来真假。如果你这200收回来的话，那你这一下子还赚不少啊。
其实吧，我这是做小本买卖生意嘞。哦，在我们小区门口摆了一个开放式的地摊儿。哦，10块钱，小朋友随便玩，玩半个小时，那赛车。哦，正好有个10来岁的孩子，他拿了音乐，他玩了1天。哦，那你这种做生意的模式我不质疑，但是允许10来岁的孩子拿家里边的音源抵账，这就明显说不过去了。因为啥吧？因为这个未成年孩子啊，他自制力不强，经不住诱惑。你想想，玩一天游戏累不说，拿这个音源抵账，说不定都把你的摊儿都光给买过来。你想啥呀？我那2套赛车，怎么着也得1000多块钱呢。哦，这才200块钱，才拿到哪呀？200块钱是你自己定的价，你可能对音源不太懂。你像普通的冤大头也就1000多块钱嘛。但是你这个是8年的冤大头，虽然说评级没给分，但是你这个实物状态不错。说实话，你也别看我这个人啊，第一次接触音源，但是我不太喜欢这个音源。哦，这上面有点脏。这不是脏，这是音源上面的褒奖，太正常了。因为银子这个东西啊，它容易氧化，你经常在手里边拿来拿去，然后长时间放固定的地方放，时间长了它就生成褒奖了。带褒奖啊，你让人看着才舒服啊。反正我也不懂，这东西的这个价格吧，我都相当于200块钱。哦，你帮忙看看能不能值1000几吧？没想到这个顾客吧就回本了。那你说实话，你这种暴利生意啊，我不提倡你做下去。最起码孩子来消费的时候，大人跟咱后面付钱，你挣多少钱都没人管。1000多确实买不来这种8年的大头。咱说句不好听的，就你外边的这个盒子啊，光入一下这就得200多了。这其实并不是最主要的，冤大头一共发行了4个年份，你像常见的3、9、10年，现在一枚也就1000多点，而这种8年的啊，照它的存世量来说，一块至少顶2块普通年份的价格。但是实话实说，你这个8年虽然说评级没给分，但是属于评级严评。你看你这个8年冤大头，明明没什么毛病，就是没给你分。你看边齿上稍微有一点流通痕迹。我个人认为你这个8年啊，目前市场价大概在3000左右。乖乖嘞，就这一块银元，一下子给我3000嘛？对呀，这超出了我的意料之外呀！啥都不说了，该你给我收走。你给我这也没法要。第一，你这来历有争议，昨天才到你手里边，人家父母未必就答应给你。第二，你无论做啥生意啊，能尽量不要和孩子打交道就不打交道，不然也会给你日后的生意啊后续带来不必要的麻烦。我这来卖个银元，被你从头说到尾，我只是来找你鉴定一下真假，没必要这么认真吧？没有冒犯你的意思，我也是就事论事，你也别往心里边去。本身啊，咱们都是成年人，你像平时买个东西，花个几百、几千，甚至几万啊，咱自己都有自己决策力。而这个10来岁的孩子他不行了，你无论这个银元能值多少钱啊，你都不能要，这钱啊你也没法赚。我觉得这个银元啊，你最好还是给人家还回去，这样比较欠妥。你这都是站着说话不腰疼。我的损失你又不给我补，那是你还跟人说那些不是能拿的话，你也别管了。好。你看，俺兄弟大学毕业了。哦。这剩下100块钱买的银元。哦。现在2000个，可值不值100万？值不值100万？大爷，我看你这可不是银元啊，这数量还真不少。我看着这都是清一色的20文铜板，大小和银元啊区别很大。你光看外边的颜色，这也不是银元啊。这咋不是银元？你刻板欺负我，年纪大了眼花。没有，这银元换的时间长了，外里边生点绿锈很正常。我知道正常的银元外边生绿锈正常，因为银元的含银量是9云1铜。大多数我们个人家里边的银元啊，有很多都是类似于这种罐装的，但是区别还是很大的。你看银元大小啊，比这个要大一圈，而且重量是26.8克左右，而你这20文铜板的50个才1斤。你也不用给我讲那么多道理，像你说的专业知识我也不懂。这2000个人元，还是俺弟买给我的，俺弟也不骗我。恁弟骗不骗你我不知道，我只是实话实说而已。毕竟银元和铜板这个价格戳着嘞，咱就抛开所谓的专业知识不说，就看外边这铜板，你看这上面写的，它都有字啊，大清铜板，当值钱20文。你别总是搁这混淆视听，这是俺亲弟弟给我的，这是俺一个娘生的，他不能骗我。按理说亲兄妹之间啊，不存在骗与不骗，但是有时候啊，这个利益也会熏心。
像你刚才说的，100块钱一个买的是吧？啊，那这2000个就是大整账了，20万。这在20万面前，有时候这个亲情啊，很难接受住考验啊。这2000个银元是俺弟2、3年前就卖给我的，那时候他做生意急需20万，卖给别人太亏了，他说卖给我了。卖给别人不是太亏，是100块钱一个，根本没人要。恁弟啊，应该是看你啥都不懂，加上你手里边又有他急需要用的那20万，所以啊，就对你撒了一个善意的谎言。对于你不懂的东西啊，你得先学习。这有啥可学的呀？我一想，这一个才100块钱，多便宜！俺弟说卖破烂能管卖200，所以我才留下来。你这账算的没毛病。如果这些铜板啊真是银元的话，你想想这一个26.8克的银子，确实能卖破烂，能卖200。可问题的关键，你这也是铜板，不是银元。正所谓啊，有时候有当公主的心，没当公主的命。你这些都是罐装深坑铝锈铜板。你看，从外边它这些包浆来看啊，应该是长时间在潮湿的环境下放着的，不然啊不会产生这么重的包浆。反倒是你这些铜板真假完全没啥问题。正是这种罐装包浆啊，你让任何人看，这都是一眼大开门，甚至毫不夸张的说，连造假他都造不来。这是20文铜板啊，只可惜它这个存世量太大了。你看，你这些都是从晚清到民国，那时候发行了龙板和双起币。你想想，像这种20文铜板啊，整整流通了100多年。20文在当时那个时候流通的频率还是最多的。以前咱国家的经济不好，这种钱也就是一个大值。结合着现在你这些品相状态来看的话，依我看现在市场价一个也就几块钱而已。几块钱一个，你别气毛毛。当初俺弟弟说一个管卖200，不然我早都给他了。之所以造成今天这种尴尬的局面啊，完全是因为你有私心而已。你想想，恁弟弟100一个卖给你，卖破烂200一个，你到手对吧？你这就赚一半，何况这单卖价格会更贵，岂不知啊？正是因为你这种私心，才让自己一下子损失这么多钱。到你这说了，我肯定随心10几万。我今天不会趁于卖的，我应该再给他还回去。对，你必须得还给他。20万对于我们个人来说啊，它可不是一个小数目。再说了，恁弟弟也不是外人，对吧？大不了你就相当于借给他20万，免费让他用几年而已。我看你这孙子大学毕业，现在也正是用钱的时候，大爷你也别迷瞪了，你抓紧时间给他还回去。你说的对，我这抓紧时间还回去。谢谢你。不用客气，不用客气。俺这2个孩子才认的干爹，那是太有钱了啊！这才出生都送俩见面的银元，没想到一块管值几十万。我看你拿的这2块都是平基柱和的龙样，几十万一个太夸张了，你应该是不太懂。我先瞅瞅啥来。我不懂没关系啊，现在都是互联网时代了。我专门找了资深专家，他说了，我这一块确实能值50万。你先别高兴的太早，这个银元确实有值50万一块的。但是你这2块很明显就比较常见了，按稀少量来说，23年的这个机器局啊，确实更胜一筹。别看评分只给了个 VVF92，这状态丝毫不亚于带分的。有50分的照壁中场龙阳3剑客之首，这品相也是非常哇塞。只能说干爹啊，给你这俩孩子的见面礼很阔绰。不查价格我不知道，这一查价格就我吓一跳。没想到这一次啊，我这管指望俺俩孩子能发财我都做好了。这有啥像做梦似的呀？俩孩子的干爹，说明这关系啊也不是什么外人，朋友之间的礼尚往来都是有去有回的。这一次你俩孩子办事，别人送这么值钱的银元啊，下一次人家办事，你也得有个差不多给人家还回去啊。还啥呀？孩子的干爹，我跟你说可不是白人的他家也不是一般的有钱人家都说了以后每年过生日一人一个。那孩子的干爹办事确实挺大方，很有可能人家只是随口说说，毕竟送了这俩龙样当做纪念，或者给孩子当传家宝，也不是你发财的理由。你这如意算盘啊，不能在孩子身上打。这有啥不好的？经一账我都算好了，一块50万，2块100万。如果每年都给我的话，一个月都花8万多了。账不是这样算的，礼尚往来啊，它是有成本的。你不能像貔貅一样只进不出啊，你不然长此以往，别人该说你了。就是你说的价格几十万有点太扯淡了，因为你这俩银元太常见，
只不过这两块状态好而已。你千万不要相信别人说几十万一个。你还别给我总是讲道理。人家看完银元都给我报具体价了。哦，你看这俩银元能值多少吧？那行，我给你简单的上一课。因为你是对银元第一次接触啊，难免别人说值几十万，你难免很激动。其实这两块银元按稀少程度来说，这个23年的机器机更少一点。你看入的是皮盒，虽然说没给分 VF92，但是实物状态非常好，全龙鳞、全字口，而且全内磁，状态非常好，而且还带低光。就像这种23年的机器机，当时存世量非常少，能有这么好品相的更少。现在你找一块就你这个类型就这个状态了，现在市场价一块在2万左右，另外一块招臂中长，这是龙阳3剑客之首，也是我们经常玩银元必玩的一个臂种。你这个实话实说，底板确实漂亮，鼻子、龙鳞包括字口各方面来说也是非常好，最主要的是壁面带低光，这一块造种类目前的价格也在1万多左右，你这两个综合一下也就3万多块钱。这不对呀。人家给我估嘞50万一个，你给我估嘞才1-2万一个。我跟你说，中间差到哪了？我跟你说一下区别别人说50万一个，那都是忽悠人的，往上估高价，最终还是想忽悠你的钱，他是看你完全不懂。我给你报的这个价格呢，是现在市场的流通价，你买也好，卖也好，就是拿这个价格做一下参考，并非几十万一个。哦，你说的网上那都是骗人的。对，网上那都是忽悠人的。那你反正是几万块钱吧，反正一年给几万，一年给几万也中啊，给到20倍也不少给啊。那是，这个干爹确实不赖。拿回去吧。好。我说破烂的，收一堆破铜烂铁，我找那个液化气一烧，还能烧化。这到底这是啥？这是铝这是啥？这咋可能是铝铝可没有这么重啊！你用液化气烧的话，这就说明这不是废铜烂铁，我看着像银元宝，这啥人卖给你的？这绝对不是银元宝这是一个老姨娘卖着我的，90多岁了她卖着我的这另外这又贴那一筐破铜烂铁里头挑出来了。喂，你这数量还不少嘞！银浆炉卖给你的就对了，这8个可是正儿八经的素银锭你看它的大小形状，这都不一样。第一，这上面没有字口落款，说明是素锭，素锭也就统称为民间的碎银子。第二，这一堆重量可不轻了你要按现在卖破烂价收的话，你这是捡了个大漏刚开始我也不认识是啥东西前几天我又拐回去又去找到，拐回来这些东西对你也有用了结果那个老姨娘她还搬家了。你还真别说，你这给人家还回去的心思就足以说明你是一个好人不像有很多人以超低的价格收回来宝贝之后唯恐别人知道卖亏了，对吧？这就躲得远远的，生怕别人还回了。不像你这心地这么好，还专门大老远来给人家送回去。我也没有你说的那好哎呀，找不着那个老姨娘路了李你知道了以后他说的给我800块钱准备给我买走。既然有人给你800买走，就说明这些东西它不简单。你想想，你们收破烂的收的哪有那值钱的东西？既然他愿意给你出钱就说明这些东西物超所值。看来恁邻居还是多少对这个金银锭有所了解嘞。何止是懂了一点嘞其实他是个万能通，就是他太聪明了我晃那一手，卖着他之前我找恁来看看到底是啥东西这既然你都答应卖给别人了，你再看看究竟是啥，究竟能值多少钱都已经没任何意义了。知道价值之后你可能更揪心，因为你的这些东西来的比较容易，所以你卖了也不太认真。我建议呢还是先别卖了，继续回去找那个老银匠。答应别人的事儿得说到做到反正这个老银匠找不着他了卖着俺邻居这关系不是处好一点吗？那只要你心里边能承受住了，我就给你简单的来估一下这个因为像现在这些老树锭都是属于这个无机文物了，收藏的时候这价值高低主要是看它们的品相和状态来定价嘞。就以你这个烧过的为例你看外观上来看已经是烧变形了，
这种啊相当于是残次品了。你按人家卖的话，2两60-70克也就500-600块钱吧。耶，都这一点儿，管卖好几百嘛。对，乖乖来，真值钱来着。我是按人家按破烂价算的，你剩下的这几个，说实话，他就是不能按人家算了，因为他们的品相都完好无损着嘞。其实你看过去的银锭啊，但凡上面带个字儿，对吧？只要是带落款，它都有一个好价格。就是这种速锭，目前来说价值是最便宜的，一般市场价15到25一克左右。我看你这3两、5两的一大堆，差不多这下来得有3斤左右了。市场价这一堆啊，2-3万块钱还是有的。耶，都这几个2-3万嘛。对，乖乖来，我真不能卖着俺这邻居了，还说的再好，这个钱对我是很重要。那确实，你买卖价格悬差太大了，给800应该是看你不懂。说实话，像这种速锭啊，你像平时我们个人家里边，这都是当传家宝的东西，平时几百块钱你根本就收不来。你这也是误打误撞，收破烂给收过来了。你看搁平时根本就不会有人卖给你，压根儿我都没有想到卖那么多。都按你说的价钱给你。我拿着这几万块钱给俺老伴儿回家里养老去。大爷，你这个银锭，我不能要，帮你估个价完全没问题。我觉得啊，你还是回去把2个问题要处理好，跟恁邻居仔细说清楚来龙去脉。我相信啊，他也会理解你的苦衷。然后呢，你继续回去找那个老银匠路，对吧？尽量把这些银锭，还还给人家，毕竟这几万块钱的东西呢。那你说的对，你说的对，我谢谢你，谢谢。不用客气，回去吧。听说一个银元10来万，我这4块银元抵20万的账，没想到借钱因祸得福，这一下子白赚一半。我看你这10块是战人、传阳和大头，这谁告诉你说一块能值10来万呢？你可不能听别人瞎胡扯啊！我先瞅瞅啥的。我这还不是胡扯啊！我上网都查过了啊，这4块银元都是万里挑一，属于银元中的抢手品种。那我先来帮你看看都是什么样的版吧。第一块是3角圆的袁大头，壁面状态不错，带底光，带淡彩包浆。这个是传阳，23年的传阳，基本上没什么斑可言。3年的袁大头，壁面带底光，稍微有点清晰。最后一块是战人，但带彩。这说实话，这4块银元很普通，很常见，没看到有什么特别之处啊。你这一上来就贬低我的银元，不过我不生气啊，这是我20万抵账来的。要回来这些银元，没想到从中能赚钱。听哥一句劝，你这不但没钱赚，而且可能要血赔。20万说实话也不是一笔小钱了，能要过来还是尽量要过来。你这一说10万一个，就听出来了，你这是啥都不懂。不要瞎听网上那些伪专家胡扯，建议你赶紧给人家还回去。咱俩才说几句话，你都没听懂我要表达什么啊？你就让我还回去，你这也太不负责任了吧？我这是正式对你负责任，所以才跟你说要还回去。你都不知道，现在网上那些伪专家啊，很多都喜欢你这种小白，他给你报10万一个，你都相信。这说句不好听的啊，他是让你卖了你都不知道，还不如啊你把钱给恁朋友了。你这话，把我形容一个笨蛋。俺朋友借我20万不还，这4块银元是他90岁的爹拿出来给我抵账的呀。这个负债只还我知道，这90岁的老父亲确实够知书达理，都这么大年纪了，这还替儿子来抵账，这是你是遇到好人家了。现在你知道很多人啊都愿意当老赖，有时候也不会说还你的钱。你也别说那么肯定，我这一次净赚20万，多了我也不想要。里面好像有一个更值钱的，你仔细看看。哎呀，你是对银元不懂，你这4块银元里边只有一个稍微特别一点的，其实就是这种3角圆大头。我给你拿这个大头来做一下对比啊，你看它和这个大头不一样的地方，其实就是它这个圆字。这个圆字的书写方式不同罢了。一般这种3角圆最贵的当属欧版3角圆，欧版和这种普通的大头啊有明显的不同，价格区别很大。欧版才几千块钱，你想想你这个能值多少钱吗？一般圆大头啊，你只需要看年份就行了，8年才是圆大头里边最贵的。还剩下来这个传阳和这个战人，其实啊，他们和普通的圆大头价位是一样的。传阳能上10万的也只有21年了，
你这个23年，主要是它的存世量太大，占人就没什么好说的了。稀少年份才值不了几个钱。综合来看的话，你这4个品相整体还算可以吧，比那种通货强。4块的话，也就是4-5千块钱的样子。是么？4个才给我几千块钱，对，还没人家北京人家报的零头多的。这算下来，小城市还没有大城市的价钱好啊。大城小城都一样，像这么普通的银元啊，之所以给你报10万一个，主要是人家看你不懂，他们利用报高价忽悠你的鉴定费嘞。哎，你为了这40万，别人有可能只想赚你那几百几千的服务费而已。我劝你啊，不要过去找他们。我不去找他们，他们怎么给我钱？现在我怕东西给他邮寄过去，他几十万不给我了咋办？切，不是过去不过去的问题。本来那朋友借你20万，你这非但钱没要过来，又来回折腾一圈，你再多花点钱，别说挣钱了，到最后恐怕你得调进去几个。对于不同行业啊，你一定要先了解清楚，而不是像你这种冒进。建议你还是向其他地方先去问问价再说。我问啥？我看你啊，还是想捡我的漏。没有，算了，我还是去找高手吧。好吧，那好吧。我这心里叫一个激动啊！我才认识的男朋友竟然送我一块金币，说让我去加工我戒指戴戴。哎呀，我觉得不值当的加工。你现在去买一个成品戒指也用不了几个钱，这好歹也是一个物件，好歹都评级如何了，你这毁坏确实挺可惜嘞。英雄所见略同，我觉得毁坏确实可以。我上网一查，价格好歹几百万的东西嘞，这是。哦，看来你这是有所误会啊。这个所谓的金币啊，你看它的生产年份2022年，距今不过才2年的时间。你不要看它外边是金光闪闪的，其实它这个材质，你看上面写了有4.5克 AG 可不是黄金的书写，AG 是银子的简称，也就是说你这个并非金币，而是银币。银币啊，对，你别在这瞪着脸说瞎话了。我第一次听说银子竟然是黄色的。你可不可以告诉我，这是它的褒奖？这肯定不是它的褒奖啊。银元银毫，你可能放了时间长了会变黑、会泛黄，但绝不会变成黄金。但是你仔细看盒子上的标注的这个英文字母 Jute， 这个英文字母的意思就是镀金，结合着 A 级银子的表示，你这个就是镀金了。你少欺负我不懂英文。我在网上已经查得很清楚了。这块带龙的金币啊，是袁世凯当皇帝的时候生产的。你说的没错，是吧？这种10元面值的金币啊，在我们行内被称之为小飞龙。你不要小看它个头小，当初中国发行量并不多，而你这个与众不同的地方就是上面你看带签字，这一行英文签字啊，就是签字版，带签字版的小飞龙，这价值可不可估量啊！咦，老板，你的眼神果然够尖，我以为你没看到嘞，我是拿着放大镜仔细看才看出来嘞。这不用放大镜看，这都是一目了然。就如果你这个小飞龙金币是真的，这也是国之重器、国宝级的东西。你像我们普通人家根本不存在有，更不存在那男朋友让你去加工什么戒指。你别小看不起，你也看不起我男朋友。所以我男朋友是个送外卖的。但是这个金币啊是他朋友送的。他们朋友之间友谊啊现在好着嘞。既然是那男朋友的朋友送的，对呀，这足以说明这个东西也不是多值钱的东西。你想想，如果真是几百万的金币，朋友之间不可能随意赠送。你这网上查询的小飞龙金币和你拿过来的这个外观上是一样的，这是比这小飞龙金币1比1做出来的。大小、图案、细节都一样，除了材质和生产年份不一样，其他的都一样。所以说啊，都是入了 PCGS 评级盒。盒子上的标识其实起着非常关键的这个参考信息。第一个，生产年份，你这个是2022年，而小飞龙金币的铸造年份应该是19几年。第二个，像过去的金银币啊，评级入盒最高分是70分，这个未流通顶破天，也只会给到66、67分。你这个 PR 70分啊，就说明它是后铸，再加上 A 级的标识 ，GL 它镀金的标识，所以你这个镀金的银币啊，市场价也就是100多块钱吧。这大几百万的金币，这被你一下子贬的只值100多。你看我不懂英语，这是故意在忽悠我了吧？其实我也不懂英语，你打开手机输入字母，查询一下他们的意思就知道了。这和价格丝毫没什么影响，并不是说你不懂我就忽悠你。你拿一个艺术品去对标小飞龙金币，这价格肯定差距大。
我就不信这个邪。你别以为是你自己多聪明，实在不行的话，我明天去大城市卖，一定能卖个几百万回来。你别说是什么大城市，你就是到天涯海角，只要有人认识英语，这鉴定结果都能看得懂，都不会有人给你出几百万。你不要把挣钱想得太简单了。这个金币啊，能值多少钱？反正是恁男朋友的朋友送的。对呀。这个你可以直接询问恁男朋友，具体值多少钱，不就心知肚明了吗？还是算了吧，我不信你这个鉴定结果。好。我去找识货的卖去。好吧。